头而来的，当在贺会中称颂主神。以色列的能力是神所赐的，神啊，求你坚固你为我们所成全的事。人对我说，我们往耶和华的殿去，我就欢喜。你们来看，神所行的，他向世人所做之事是可畏的。耶和华啊，认识你名的人要依靠你，因你没有离弃寻求你的人。因为耶和华必不离弃他的百姓，也不离弃他的产业。神啊，你原是听了我所许的愿，你将产业赐给敬畏你名的人。耶和华呀，求你查看我，试验我，熬炼我的肺腑心肠。神啊，你曾试验我们，熬炼我们，如熬炼银子一样。耶和华试验义人，唯有恶人和喜爱强暴的人，他心里恨恶。耶和华喜爱敬畏和盼望他慈爱的人。耶和华，求你善待那些为善和心里正直的人。正直人在黑暗中有光向他发现，他有恩惠，有怜悯，有公义。因为你做过我的避难所，做过我的坚固台，脱离仇敌。我要永远住在你的帐幕里，我要投靠在翅膀下的隐秘处。耶和华，求你施恩于我们，我们等候你。求你每早晨做我们的膀臂，遭难的时候为我们的拯救。我等候耶和华，我的心等候，我也仰望他的话。求你使我清晨得听你慈爱之言。因我依靠你，求你使我知道当行的路，因我的心仰望你。天天背负我们重担的主，就是拯救我们的神，是应当称颂的。但我亲近神是与我有益，我以主耶和华为我的避难所，好叫我述说你一切的作为。耶和华，谦卑人的心愿你早已知道。你必预备他们的心，也必侧耳听他们的祈求，又要将他丰盛的荣耀彰显在那蒙怜悯早预备得荣耀的器皿上。耶和华的眼目看顾敬畏他的人和仰望他慈爱的人。耶和华必然等候，要施恩给你们，必然兴起好怜悯你们。因为耶和华是公平的神，凡等候他的都是有福的。我们的心向来等候耶和华，他是我们的帮助，我们的盾牌。我们的心必靠他欢喜，因为我们向来倚靠他的圣名。等到圣灵从上浇灌我们，旷野就变为肥田，肥田看如树林。我要一心称谢耶和华，我要传扬你一切奇妙的作为。凡我所行的都是为福音的缘故，为要与人同得这福音的好处。耶和华与敬畏他的人亲密，他必将自己的约指示他们。你或左或向右，你必听见后边有声音说，这是正路，要行在其间。凡敬畏耶和华遵行他道的人便为有福。他们必因你圣殿的肥甘得以饱足，你也必叫他们喝你乐河的水。因为在你那里有生命的源头，在你的光中我们必得见光。倚靠耶和华的人好像锡安山永不动摇。知道向你欢呼的那民是有福的，耶和华，他们在你脸上的光里行走。你是他们力量的荣耀，
因为你喜悦我们，我们的脚必被高举。阿门。